这个女人正在看书，突然一阵寒风吹来，她感觉不好的事情即将发生。所有人开始起身，想要查看到底发生了什么。只见一阵轻微的震动之后，下一秒，巨浪般的海啸朝着众人奔涌而来。等他们发现有危险的时候，已经为时已晚。海水无情地摧毁着无辜的生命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身边的家人被海水淹没，所有人都没能幸免于此。人类在灾难面前根本不值一提，他们一家五口被海啸彻底冲散。不知道过了多久，他紧紧地抱着一棵大树才成功脱险。他不停地大声呼喊，释放自己的愤怒。这时他听到了儿子小帅的叫声，可是等他反应过来的时候，小帅已经被海水冲走。他为了护子心切，于是又钻进水里前去营救小帅。由于冲击太大，两个人却擦肩而过。经过两个人的不懈努力，终于抓住了前方的气垫。感觉躲过危险的时候，却被前方的大树又给撞翻了下来。正在这时，第二波海啸再次来袭，